tender shochur tangan jitinana dirsul marachirba consutak tender tambi chiji charmbe ba sambarando ba tamchid ndrosu arial hay kadon lodon jenerkede julum tagdamay kanam tan roa kanji janam chizmabar tamchidir katta daqi chirtana to qardana savlamaran bochi daqi shur pamigdan juni qadrin chimburgoni jizonti koson tujingu tsalda sur kanzon dorsim gar khirsan Pamma kara jima nyakar nga sozra nong tirtana jabza so Quaqtir vlama nam la solvandi Zonam zibi jandun chogni dan Tuji long stonyam bim thongma ba Naqchud tambara vribi terjuchen Kurndi chukar tobi lonchine ba Trimide godzira javla solvandi Kipsha kamchin dola jibsi tiri Trimide godzira yonchile tuktirim zodo Vodsaran honchine namki namjurba Jigmidaglan bi javla solvandi Phagban jiktina wanshig tujim chile Drova Taralan Judabi did a Honan Chow, Dritz Tondan Honchinen and Jerba, Jimmy Jarvi, Yakar Solvan, Sherter Jarvi, Chibo Jivala, Nostra Tribia, one sugar kawater, some poncho, dingle around to Jimmy the Chujia, one for Solvan, Tomavji, Dixon, Bouton, Mantle Manrung, Mondonzeba, Savlama, Dixon, Chujiji, Tambini, Javla, Solvan, Sam Chochin Kurung, Jerembamala, Conuzan Chirkir Tonba, Honcheneba, Nardanon to the Zobali, and Riletel. Virmi the Nakawan Borosolvandi, Tonjir Gombi, Shenleva, Simlapo, Simir, Tonjimbi, Angelaton, Ron Gombi, Trotsedeni Patan, Catrulatim Chodaba, Voyon, Domizela, one Brashan, Quatutambi, Janamson, San Zepa. Lami Javla Solvandi, Coson Tuji, Shinji, Labdo, Solo, Tonji de Gomba, Stockbare, Shinjilo. Arixel Lonki, Jenkum, Sanlapi, Chuzo, Domi, Tramtanyo Batan, Conzon Chirki, Moro, Roxy, Tim Chotambar, Naye, Gizon, Ornu Distandu, Jalsa, Quartadani, and Choman Sosoran, Kalachirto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m Gomzad, woman Chiji, Yaji Botana, Tisum Sergi Kanjimo, near Ransom Chirka, one some Tonzapa, Salama Namla Solvan, Shertarazon, Elno Tabata, Northern Zambi, Simni de Tolabata, Varda Watersalarong, Kibare. Dixam of Dixanamji, Tuji, Chindiranji, the Tolvara Shenji, Lo Namkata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to, Yonto Barazobi Sanji, Kozi, Hingata, Dam Chapter Dorjin Sensimbo, Combo, Cassin Daniela Tobersia. The Tobersia, which it is Zobachimbo, Honchinetic, Mundu, Tree comes on Lami, Jalon, Zimdi. Jalontan Zumdin Danilim Jin Chapersi Bala Tomer Alaton Varta Jonton Tamran Juton Sumio Ballet, Tombo Sonia, Niba Jonton Shabak kept Niba Jonton Shabat in Latamon Shimundu, Tamon Mundu, Yamu Chalonilam poetry of Sumio Ballet, Titombo Sonia, Niba Tamanangundu Shabak kept Tamanangundu Tinella
lam tham chi jermen do chab sun ro wa ta thaba chim bu shen chim chog da sem ki bangal chin di dub jong wa dor ji sang go gomdi thanchin chok sok ba mandil dub ji chik char tak chod ba kasili chok sok to bi khira ji lab sha wi thap ji thar sim ba la min nam jur ta tu go ba len ti tombo son ya ni ba kap ni ba ti ni la thaba chim bu shen chim chog da sem ki be thla samme ji lo jong wa ton shen chim chog da sem ki ba mun ji ko lab sha jong wa ta sumyo ba le ti tombo son ani de son en ta samba terang kaps monjikul hafchab zoma chambo kaps tela shanch mon bil hafsha ta shanch mjuk bil hafsha ani yo balen ti tombo son ani ba mjuk bil hafsha shanch mjuk bil hafsha tenyen la parut shamba trula la base ta jamba ta Zundi tang, Zoba tang, Samtan tang, Shirv tang, Parut Simba Tula Lapayo Balinata, Terang Caps Zubi Parut Simbala Lapak Captis. 顶礼大案根本上师，祈祷大案根本上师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五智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雅麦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嫩义、后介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嫩义。嫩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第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圣道之基石皈依，屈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伟岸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损阳之量之共曼扎勒，顿然断除世末之故沙利积累之量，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大乘之根本发殊胜菩提心。此又分为修四无量心、发殊胜菩提心、愿行菩提心之学处，分3个科判。而前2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愿行菩提心之学处，此又分为圆菩提心之学处和行菩提心之学处分2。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行菩提心之学处。行菩提心之学处分为信持6度，6度又分为持戒、布施、忍辱、精进、禅定、智慧，分6度。而其中的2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三安忍度、安身波罗蜜。我说他这个什么zobi paru的什么啦，人家落着zobi zoba的，去是干啥些比zoba的，咱们当然没这比zoba的，什么样个他第那个当不，你的那少年他第那个干是什么，咱们当然没这比zoba全部地干这些。今天所宣的安忍又分为3：忍辱他人习性之安忍，忍辱求法苦行之安忍，不为生生法义之安忍，分3个科判。而前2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3，不为生生法义之安忍。我老说他等的，第那个他的出身的是吧啦？他日这个群的嘞，日这个上班的做起现在呢。他친남바 탐치지 샘지의 칸에 들러니 다 대런 그 추춘의 랑 대 샘친 탐치 남주단지 대와 얼족비산지 공공 토벌 시합이 치때 대런 그 추춘의 다 년라 돈 철전의 냥슬는 연 삼지 들다 삼박정부 상집지 셈그 지성고스今天的文法的方式比所宣的法更加重要。故我与你们四心往内翻观以后，自他一切众生愿得到究竟佛的果位，如是的发心，也就是如理听闻，如法修持，以此善的菩提心所受而听闻今天的法。也对，对的，他这个
대랑 가슴데 니 말에 추출데 리 샤단조 대 카르스 키니 니마 니스음즈가 대 추출데 샤지 마손데 야르마르 손데 샤지 마손데 테나 랑가 다치난발라 추출데 친난바그 추출데 자디에 나이나 dimurka nge chuchup chati na chinamba dimurka wo neritane marina muma tanni simurga mustipoze maris 今天会继续讲法，这天7天当中没能讲正法，那么原因就是因为法无四境走动以后中断讲法，那么中断讲法自己的心里也不是很高兴，因为这样不能讲法的话，这里同样的你们也中断也不能听闻法的话，相信心里也不是很高兴。对，但的这个研究嘛就10000个三的日的呢，大陆对这个研究嘛就是。그렇대 요 마소나 somma omjon데 dimdari song kasne ta maride tan yangjo manjo me ta chi ndugda de chinambala chutri shedana tatala tamba gtona ter semching gtoina tati gagsi 那么这今年的话，因为这样走动以后，那么就是说会中断讲法的。那么这样的话，按理的话，这样走动是不宜你的，因为应该停下来讲法。但今年的话无法，因为很多人这样就是不去，期间以后不去的话，不愿意的话，那么这样就没有办法。但今年没有办法，那么是说希望以后呢，就是说不中断，就是也不去其他的地方，在这里讲法，为大众讲法。这样的话，为教也是这样，为生为众生也是。这样为更好的，因此之故，以后就是自己也说，以后再不走动了。对，他开始个点着出版着这个群众着他这个让人的点着，然后是写起了那么求他这个看不求点着个送起来的样。Majisi Mado Tonanda, Dimda, Zika Manin, and the Catulov Jesse, the Timotan, the Shansa Chiranting, Tanga Munjosi, Malolund, and Timdari. He sona to Tassi Tanir Giva Minis, Gunretonda Minatamba, the Simpson Ton of Tanni Minach Maritana, Ta Donna Dundu Chinambala, Chuchu Shet. 千南吧蓝头就讲呢他东德他地开始。那么参加一些法会会参加一些开光典礼，那么有些大的上司会大的堪布期间而抵你，这样期间以后无法回此。那么这些去了以后说，并非是说没有善根，但是种子跟此相比的话，待在这里为大众讲法，那么更具有意义。对不对？他这个多少切看呢？这个那么这外这个。yonna yinna ta chi mon da timdari daga marcha phomo yinna ta chi mon da chi jar ton tri da mon da timda yoji rita tsoma ka da ta ki da tundu rita na te teranga thon chutoksil khabda shachadi daga banjoji wasonti nga vajjoti vatsati kadal shata vatson sati sati konsaga ka chitosila tiara dada nyan daga vatson sati jisir chimze laulena ta drib toko da pantoko da jiga mogon da timde nga ina kadal shata diga tibzonte jiga vatson diga jima chimze na kaumzin taji jiga mojoni tendi jimsen ta tanne jiga giga megzina giga yokomu tanen tandorna danal chinamba tavata jumonamba ta nyamte de chige nimari la chuchuje machida dadde ta ti kir giva samji machaba mama
要个性。虽然去的这些地方也有上师，也有很多出家众，那么这是在家中也是百千万的，就是居住很多，他们也是在这一天当中居住信心很恭敬的是这样。但是说在一天当中讲法以后，我也会离开的。那么他们在讲法以后能不能如你一教奉行，也不是很清楚。讲完法以后，我也对他们就是能不能如你奉行，也是不是就是说不是很清楚的，也就是他们能不能如你去做到，也不是很清楚，无法去观察。因此，如果说没有善根，当然是有些善根，但跟此相比的话，待在这里，在你的这个出家的男众女众，经常这次都待在这里为他们讲法，让他们步入正道，这样的话，这个善根应该是不可思议的。对么的这的呢？他大陆搞现在呢，这个他这个草马个就是个那个卡着罗杰子梦这个这个的跟，然后这个我懂嘛，他对么的这天地的他上个大陆呢拍差接，大陆呢拍差接的上我们就一单位地干的这些。那么今年的话，因为这样，就是说很多人起经以后真的是无法回折，就是起经很多次又无法回折。那么就是说，今年就这样吧，明年的话，今年就这样通知，明年的话就是任何地方都不去这样通知他们。对么的，2个3然后这个那么气候这个全球各地这的，然后现在也没有的呢，他们就呢，我慢慢个，这是啷看呢？这个我同不同有啥？你是他怎么的？刚才呢，今年的20就刚才那就么个，天地核酸呢，人个чем那核酸那个那么，但啷看是呢？这核酸呢，也是一下子马的。那么虽然有这样一种想法，但是以后还是有一些大的这个上司起劲的话，那能不能这回在他们很难预料，真的是能待在这里最好。为什么呢？因为比如说途中的能不能安全，或者是途中的食物等等都不是很方便。尤其说哪怕就是途中有危险，死也是在雅清回家里是更好的。对么的人呢？天地这个出的价值的了，我嘛。sem kamu sem kam chumu timen ri de chenamba ga chuchite zazub che nyen ton chidan de uche chenamba yenna jogun du jitela ngoma ton dramek ndung du ko de lamaram buche ga tason tar de son da de ham tebe sonata son ji o mari ndu da de tantra sonatela sanji jonri ndu atapte son la marmo chiktantu son tar ngoma te lami mang lami jardin ngoma ta teres 因此之故呢，就是说ndu ta 因此之故，就是说中断讲法的话，真的心就是很难过，也就是心很乱的，就这样。因此之故，待在这里能不中断为大众讲法，这样的话非常好。那么你们也是同样的，就是说应该待在一处，就是认认真真的听法，因为你们也应该这样，不要走动的不要太多了，待在一处是最好的。这样的话，居于的喇嘛仁波切大恩子也经常讲，那么走动以后就是这个走坡斜，那是无法成就的。待在一处就是修行的话，那么是居于的待在一处。对么的说呢？对喇嘛仁波切关键讲个说呢的我嘛人呢，但都记得人个去着记得，都记得去人着去这个没单把个东着过呢，都记得去着是这个没个呢。对喇嘛说的我嘛人呢。这爱呢，没人都想不到，他这个人间到个对不对？这是。因此，知果喇嘛的这个教言真的是很深深的教言，深深的窍诀。那么就是说，你要修正法，也是待在一处才能修正法的；你要离教离身，也是待在一处才能离教身。因此，知果我也是有这样的愿望，但是恶缘很多以后很难回折，真的是这样，是非常殊胜的教言的。对面的人呢，个些人，这个他老个干事，他今年办的呢，伊希拉嘛，他们讲个，这啥子这出去，
년 자주지 냠 지다는 대체 달로 가서 니 지난 발라 다지 잡지 minna metina marto jagas muride ikilama de shet tago chega ikilama shenete karokson shen kag tod jaste jiji shen das minus ke dom ke tod ikilama 지금 천년 다담바 지금 친남바가 셈나 셈디 두지즈게 이기라마즈 투 다가 곰 냠는라 냠도 똑과 윤스 일삼도 윤니 대 만식세 那么尤其是今年参加大元盛会的，希望你们呢现在就要认真的去听法，认真去修持。那么今年的大元盛会就是说我会晋升的，再没有更晋升的会讲解的。因此知故呢，希望你们也要认真的。也就是说，此次讲解并非是说是口头上的，而且是居住形象的一种大元盛会。那么因此知故呢，也就是说，那么听了以后，你们也是说实际的修持与你们的修持相符的。也就是说，听完了以后，那么就是心里非常的快乐和非常的安稳。希望能做到这样。哦呀，对的，啥子几个自然是个对，대는 것이 지금 추운데 잠무돈라 멋쩍비 조바 전부 들 잠무돈라 멋쩍비 조바는 잠무 동안이지 니르당 챕터 라운진 조바 침보 니르 샤르츠다 타리아 나데 르기디 젬리리 데비 오도르지 감모 저니당 몬 차르비 치친 제드 라소바 튜니 데더라 록타 마치진 록타 마치진 데더 곰바 신치 말록바 롬비 탑라 바버샤 굿네리스 因此之故，希望大众认认真真的修持是非常感恩的。而今天所宣的法是不为生生法益者安忍。当听闻到生生的空性实相，尤其是原理清楚、自行大圆满实相的精要，超越因果、超越善恶因果的12金刚大小、稀有八句等法语知识，切切不可生起邪见，并且要前方百计的，毫无颠倒的受持他们的密意。哦，老师，对的。단데 잠무톤라 마트비 조바스 두지테 단데 타라 잠무톤라 마트비 조바스 안데 치메즈니 잠무톤라 마트비 조바스 니리지나 잠무톤와니티 다 아니르 인도다 다치 챕르테오는 아라운신 조바친 보 아니르 샤스토 타타로넬라 다치 트레이어 낫 단더타라 지금 다 록타 마치바세 군리아 더타부터 대거 기디 gem질엔데비 도르지감 쩌니다 몬 서비스 직진 젤라소바 투용디게 데더라 록타 마치제 단더타라 잠무톤라 마스터비 조바세네레스 如此就称之为是不为生生法益者安忍。那么不为生生法益者安忍是怎么样呢？当听闻到生生的这个空心实相，或者有其听闻到远离勤左自性大圆满实相之精要知识，听闻到知识不对此不生起邪见。那么有其当听闻到这个超越善恶因果的，比如说12金刚大小或者稀有八句等等法语知识，对他不生起邪见，那么如是去做，就称之为不为生生法益者安忍。对，단데 다다그 치즈고네리고 잠 동안이지 돈 생두지데 다치미즈리지나 다 왜나 주바 단 주빈타 제다 주빈타 제다 트라바 뜻다 릉그 다 셈제 아니룩세 군리아 ndrtaawte te 셈제 아니룩te 다 주빈 타 je 주빈 타 제당 트란스게 다 뜻다워 다매 뜻다워라 te tom바니제 아니룩세 되면 뜻다워네
terta tombani jagani luk ton ko cheronti ge ta tela ta chi lokta marchiwa ti terta kont chipala ta zamu东西动了，没这边如把生都觉得这么子的事。什么是深深的空性实相呢？就是远离就四边或者是八边的这种习能，也就是心之实相。心之实相的话，就远离四边和八边的习能。当你理解会，当你这就是看能，就是当你理解会掌握知识，那么就是说，当听到词这个深深空性之实相，就称之为深深空性之实相。当你理解会掌握知识，那么对此等法义就没有邪见，哎，就是也看能。就是没有畏惧之心，就称之为是不为生生法义之安然。我也对，的群众这些呢，但的人们懂了没这个主办的做干的些呢，做的打巴子有可能，他做打巴子没差的，等于说的这个人们懂了没这个主办子，就来结果呢，的干么的呢？等的做的打巴子就来结果呢，这是。不为生生法义之安忍，主要取决于什么？主要取决于信心的。如果居住信心的话，那么这个就居住了；如果没有居住信心的话，你说不为生生法义之安忍能做到，是很难做到的。因此，这个完全取决于信心的。对，这个打巴马恩呐，咱们东安的这顿。空的吃的嘛，空的嘛，这点的啦，那的咱们当然嘛，这个做把些那嘛的，点的，但把有的你说的咱们东安的这顿的啦，他空的吃些个呢，得到了一起把些个那的，那用的呢，点的个那点用了，当然咱们当然嘛，这个做把些都就得了些。不居住信心的话，深深空性之实相你是无法掌握、无法看认的，也就你此时就做不到，就不为深深法义之安忍的。如果居住信心的话，你对这个深深空性之实相就能掌握，也能看认的。那么这样的话，那么自然你也就能做到不为深深法义之安忍，也就能做到了。哦，也对，天地做能够做的，咱们当然嘛，这边做把事都觉得去不来的是呢，他个告诉会呢。吃这个吃个他会呢他人个sem家你路的当然怕起来我第一个是个人会的人的是当然开这个告诉考试给你去那巴拉下这个多虑中东个告诉他的去他们去他去生都觉得刚是那的是呢。코르와타 냥디바 람 섬보들라 대히슈 추세네레네 대히슈 추텔라 서럽드나 콘디아니오네레 콘디아니라 대 코르와 뽕샤레 냥디 람샤레네 데르타와 다 코르와 둥열테 냥디 데와레네 디 데와타 토시텔라 단 코르와 손시다 대와 톱시들라 다 상집 좀 된대지 롱그추다 스톱비추 뜻다왔다는데 단연들이 뜻단요띠가 다 롱스토니가 추데 서럽드나 랑그 셈라 따지데 가르치느리 셈라 딸룩데 치면지나 다 랑그 셈데 동보 서라 추바 추슬라 대학자바다 그 셈트 다 추진비 가스그 셈트 니슬라 더바다 셈트 추차르디그 셈트 다 루살라 더바 더타블라 딱 이런거 바르트 담바데 힙진 때는 셈라 딱상 자데 때는 어디그 다티 셈그 찬니때 언dim즈 인수 삼지제 대히 돈는데 dimdayen들은 디 셈군 찬니때 다 침즈엔데나 다 주빈탑 제탑전 동반이지 옛날에 지디건 어따 때타블라 타파지 제제 tertavala tapa de chejitela zamuton la matrak bi zoba senere te marchi tapa machina te zamuton la matrak bi zoba zen maris namatang ri
다 잠못던 맞적비 소바생들이 됐어요. 不为生生法义之安忍呢是什么怎么样的呢？比如说我们在求窍诀的时候，这段的窍诀的时候，对这次窍诀做抉择，那么抉择之窍诀的这个形象，如是去做。同样的，比如说我们之前讲解到屠夫真言，那么屠夫真言就讲解到这个法，那么什么是法？人涅道，那么就包括的一切法，那么此就包括在这个轮回和涅槃当中，轮回是所期之法，那么涅槃是所趋之法。轮回是痛苦的，而涅槃是安乐的。那么这个就是说，要断除轮回，也就是断除轮回，或是真的涅槃呢？那么本师释迦牟尼佛就宣讲了教法和正法。再把教法和正法概括的话，就要反观自己的这个心，也就反观这个分别念。那么反观这个分别念的方便法，怎么去反观呢？自然就比如说你这个分别念升起之时，分析是怎么样升起的？当这个升起当中，就是住在这个就是升起当中有分析这个分别念是怎么样做的，最后这个分别念消失的时候，那么这个分别念是怎么样消失的分析，而不是一两天，而长时间去分析以后，你就能认识心之自性的，也就是这心之实相认识知识。那么这个心之实相就是远离四边或者八边的这个习人的实相。那么你对此你就会升起一种信心，深信不疑。那么这个就称之为是生生空性之实相。那么这个信心能升起之时，你就能做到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没有这个信心的话，你是无法做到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是无法做到的。对，这到那咱们到那么这边说吧是，但买呢，他为那sem个尼路的他这个我是讲的，这到这家的上帝个sem的他得了几把。आता अजन ले चिबाता अनिगा ले चिबाता अनिमन ले चिबा माइम बसे गुनरे तरतावल चिबा माइम बा तरताव यनरे जिदिगे वतातिन्यो जुबिन थाव जिदम ट्रवा सिनरे तात छिम यनरे हाय तिमज यनसा मेक समदि ते जमुतन ला मटक जोबा मारी तरताव यम्बाला यम्बरत ता ही संतिगे तिम्यो तला ते जमुतन ला मटक जोबा सिनरे 那么就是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就是说一切法完的原因，比如说是自身或者他身，非两者生或者两者生。那么这种是说，那么这种原因你能就是认识，那么这种居住信心就成着不为生生法义的就是安忍。如果不是光是口说而没有升起这个信心的话，那么自然这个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你是无法做到的。对的，他sem个内路的对。का चिबायो न मारे गबायो न मारे छबायो न मारे अनिबायो न मारे ओआयो न मारे ड्रोआयो न मारे तातर ताव सेम करने लिखता हूँ न ची गग अनि ड्रो ओ ताम चिता ट्राल न जगह जुबिन था जेता ट्राल न जगह न रे तेरताव यम्बाला यम्बरता रंग था 냠뇽 톱소한테 그세 그래 तरतावला यम्बाला यम्बरता चिजम्बा 냠뇽 톱 ते 지 고뇽 똑섬 지릭스 지지달라 다 잠무 또아니 지돌라 멋적박 조바스네 나마토 아타 테스팅 그니스음다 로온 탐치다 트알는지 옛날에 지디게 영트 어디나 뭐디나 팀즈다 옛날 말이 삼지는데 तरताव요 차르티긴 대 잠무톤라 대 멋적 조바 마리스 同样的对心之实相，比如说无生无灭、无来无住无去，就是远离八边的是而如是的，在相续有一些道业或者了知觉受真悟，在你的相续升起，那么这个就称之为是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不然的话，光是口说就是不生不灭的，或者是无生无住无去的，远离四边的。而这样的话，那么自然是无法做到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也无法做到。对。근데 회나 다다 리 동보 와서 그 공석가 시카시리나 리 동보 와서 그 공석가 다 님즈 셈가 아니르데 주빈타 주다 트는 타 제다 트는 동바니즈 그 팀즈 옛날에 주다는 단네 콩아 쳤는 말 다셈데 요바즈리스 예멘베 셈데 단네 미바즈리스
다 뒤 주저스 세고는 동반이지 돈즈 콘도 딴네 쳇트는 말이 지 셴나 쳇트는 말이네 또 팀요테 잠못한나 맞춰서바세는 말이스 比如说，对一个初学者来讲解，就是说，这个心之实相是不生不灭、不来不住、不去的，是远离四边毁八边，是空性，只是空性之实相的。那么他是无法看能、无法掌握的。他认为这个心是实有的，或者说心是空性的。就这样以后，他就是无法看能、无法掌握。那么这种就称之为是，那么自然就此事就无法做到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很难做到。对，다다 지난번 다바요는 지난번 다바요는 그 단들다 잠못 동안이지 돈 샷통 디그 주좀 봐 똑만적나 아다 디쇼스 받고니 다 뜸지 옛날에서데 대 다바집시세 그네래 아들다발라 이친조나 마르토 데라 록타 집시게 저 문제네야 더马손티 대잠못한라 맞춰비 조바 생기지데 뜸지레시 而现今的你们居住信心以后，虽然说是说这个证悟很难做到，但是说这个是真实的深信不疑的，对此方面要进去奉行的，会去修持的。那么这种的话，那么自然就是成为说你去证悟是方便，也就是证悟空性实相的方便，而不会对这个空性实相升起邪见。那么自然的话，那么这样的话，仍然可以就是称之为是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对。언니 차버터 손으로다 잠못 동안이 technique 생두지터 차버터랑 조바침 보니 룩샷을 다 잘하고는 지다 기디 generally DP 어돌지가 뭐 저니세데다 지금 디 그거는 이제 거단디 dorna di tarta 이hil라마 non timda ngotok 치 dorjika muchani seje ta chi ta chi khoena ta chula kachik zamze majunetanen tsiga ta khoena chudum no nikatala 다 차버든 메너리 손진데 하 생두진데 팀다 dorjika muchani seje 요단 고이터다 고용디건 왜나 출 tsi가 추좀나다는 tsi가는데 추마드니냐 단다리 손데 떡손네 셈거니르나 단다리 손디근 데오다 디 tsi가 추마드는데 tsi가 추좀냐 단다리 손치론디근 왔다 추마드 안두나 척사가 세데 터타지 이 지로나 다팀요 대자못올라 맞춰비 조바 마리 어팀툴 다 추좀나 마드나 제가 기브 파요 디크니엄이 제가 마우스삼 팀 디크아타다 바톤지 다팀요는데 자못올라 맞춰비 조바 마리니 데르타 마임버 잠모 테오도르지카 모츠니라 소바터타 오케오는데 기디 잼젤렌디비 안더타우 거나 돈트 고치로나 다로 짐질라 집 더타우도 세지테 대 잠못온라 맞적고 조바생지데 팀즈레스 有些就是原理清浊之心大圆满实相的精要，超越善恶因果之12金刚大小或稀有八句等等。那么此等的，比如说在大圆生会的这个法本当中也是有的。比如说一生当中有佛法不逆，或者是一生当中没有佛法，那么心之实相是没有任何区别的，哈哈，就这样一种稀有八句。同样的，就是一生当中修持或心之实相当中，一生当中修持或没有修持没有任何区别。但很多人听到以后就说，原来修持也没有修持，就是没有任何区别，就是说不去修持善法，那么这个就不能称之为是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同样，有些人认为善没有逆，就是恶没有害，这样认为就是说这样认为以后就是说做很多恶事，那么这个也不能称之为是生生不为生生法忍是安忍。当听到稀有八句以后，对因果就更加的维系，更加维系及取舍，那么这样能做到的话，那么这个才能称之为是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的。对。다 더다는 몸살이 직전 jet이 인도지데 지바 셈라 다 지바 미바다 셈라 응가바 미바다 셈라 로아 미바다 셈라 오아 미바다
semla ni ba me ba tim raz ko na te wer na ngon saru chim jet se ji te on na te son on ne terta ko ton de ti on di ko na te lokta mar ji ji te ta ta la zamu ton la mar be zo ba se ji te res 同样的，西游八句就是说，这个心是无生的，或这个心是无灭的、无来的、无住的、无趋的。那么，当听到时候，听到此法之时，对这个法不生起邪见。如果能如实做到，就称之为不问生生法义之安人。Terta wala lokta masjiva ta tedak na ta dorjika mu chagni ta ngon saru chikchim jella so pa ta zammo tongani tubin ta jeda tubin ta jedla so ba terta ko ton tuyon di kon ta lokta masjiva ta gomba sinchi malok ba lombi tawla ta mbabar sha jitala na zammo ton la matag bi zoba sin ris 当听到此等意识，对他不生起邪见；当听到12金刚大小或稀有八句，或者是远离4边之习人或8边之习人，听到这些法句之时，就是反而前方百计的去修持，就修持此这个密意之方便，而对此没有生起邪见，就称之为是不为生生法义之安人。哦，这Terta main per sonreta samutona zoba matba terta jilla machi per lokta de chiba gam ta te thamchila korwa tamna chushong lengen jipchawa yende karwa tomun ke warta nyar wakta ne matharba ke rjeon ne te jirne resom 如此相许无法做到不为生生法义之安然，反而相反，如果就是生起邪见或进行诽谤，就称之为色法罪。这种罪孽在无数劫中不能从地狱的深奥中得到解脱，得解脱之因的。哦呀，这个等他们那位特别灵恩吧，就说灵恩上班脱落过了，就算吧，他的咱们东安的这东，这到了国外打这东呢。这个落大节节呢，他们在他们这了呢，他就说个理现在呢，就说个灵这什么，国外专门个玩的哦呢，他年了但呢，没特殊些巴达呢，这年了看这他那呢，这去这这么突兀个人谈个得到了，就是个呢，就那意思。那么如此般，就是说对这生生空性心生起邪见会做诽谤的话，那么如同迦摩仁波如是所宣，此罪胜过无间无解脱罪发露参。也就是说，如果这样去诽谤的话，你就是只能成为堕地狱之因，哪怕就是你在无数劫当中从地狱当中脱离的话，你投身到一种遍地无法听闻到佛法的地方的。哦呀，这到那会那说的但的。zamuton la matchabi zoba sang de de chim zere sina khwerna cho ji laxi ki ton de son jagar jer gi jon gilon jem yon de chirni la agni ba agni shon cho quand que dormir son be kon ni ga chu de dormir son be c'est jingji te tar ma son var jesen zamu zamdon don ba tubitse nawangipe jo tukchate shem nieji shanshipji semla lo jane chu zammo la yichi ba sig mena tondam tagbak sigbi karim shem barandu son tertavri son 那么接着就是据列说明的，曾经有2位秉持12头行的印度比丘来到阿德夏尊者面前，当尊者宣讲到人无我之时，他们2人满怀欢喜；当讲到法无我之时，2人恐惧万分，说道：“太可怕了，请尊者切莫如是宣讲。”当听到奉诵心经之时，2人双手捂住耳朵，尊者十分伤感地说：“如果没有以慈悲心、菩提心修炼自心，对生生法义不起称心，而仅仅依靠扶持一份清净的戒律，是不能获得任何成就的。”哦呀，这是，我呢三级预备的讲，东巴你的任务东，单巴突别，跟我们平安节真忙不看呢，吃不就的喝完的。nyarwa jiwa la sobe loji yo basta yembe zammu chuda de tombi konzla nye tagba ne muki shajen
Garte Ranit Lochon Chonji Mubar Major Kurwan Dipper, Shamar Shavan, the Chinichan, Garchivan, and this. 同样的，你如往昔佛陀在世之时，也有许多居正上满的比丘听到宣讲甚深空性11时，口吐鲜血而亡，并堕入地狱的公案。因此，我们应当对甚深正法以及宣讲此法的菩提伽罗从内心深处升起圣洁、恭敬诚心。倘若因为自己的智慧浅薄而实在生不起圣洁，那么尽力的断除妄加诽谤也是格外重要。哦，也对。但我们这个上级就比较是。对这个跟我们平常之间忙不了，但你看过他们个这个阿多这个对面这个为了相当多这个特别进步高呢，对什么东西就懂得，但对这个对他们个这个他们觉得对什么东西就懂得看到马起这个人得到的啦，那对看这个的。看呢，这个的很嘛，到年外季，送的这年外季呢，就是的年外季这个这什么东西就都推那个呢，大体我实际个呢，得到个呢，这个特别进步个呢，诺登个很嘛，对面的送就有点，但得到这个逻辑，人呢，你搞什么呢？这个什么东西就都的。空的七百西班啦，七个人的呢，去的东北工作了，你他把呢，他把到木吉的有个人，这到咱们东安的东的空的七百西班啦，先把的你去上去就先来当一路上的他这个tundu yichi ji taba se gunra mugi tundu jilla che gunra garte ter tawa jilla marchi ji chanzi nanana te ta chu da gonzo la kurwan de de chu shang ge le ngamba te tawa ta sang nyan maris 那么此公案就是本师这住持期间有许多居正上满的这个比丘，当这个金刚手讲解到这个生生空性实义知识，那么就无法堪忍，也是不能成为这个根基以后就头中宣泄，而最后就堕入地狱当中。再从地狱当中脱离以后，因为往昔听闻了这个生生法义的这个习性，有这样一种种子以后，那么最后就是堪忍成为这个修持这个生生法义的。那么这个生生法义就是无法，就是说。不为生生法义的这个安忍无法做到，那么应该是怎么样？那么自然就是说，对这个宣讲法的这个菩提伽罗，那么就是对于此或者法应该是升起圣洁心或者恭敬心。仍然无法堪忍的话，自然应该修持这个慈悲心和菩提心，那么其实相续，能对这个法升起恭敬。那么就算是说无法升起这种恭敬和信心之神，那么对于这个菩提伽罗和法，不应该就是说做诽谤。那么这样断除诽谤，那么邪见是非常重要的。哦，也对，到了咱们当然没特别做把心的这个是。如是就称之为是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哦，也对，他别人的叫年纪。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也，上面对不对？这个去这里去买，上面啊，然后开始研究过他是。老师，明天是10号，是会供不讲法。明天就是说，因为是会供，不然的话，明天我要出去一趟。明天不讲法，后天继续讲法。对不对？我嘛，大概是个马来拉嘛，就是跟柬埔寨个，大概上我个萨托个维姆维苏切的。Temo tan Chelsea on the cattle of Jazidicon, Te Moton Maton, Timothy, Mara, go sat down that the day, we move it to check cattle of Jazidicon, Te Majorina, Moma, come on, and Timothy. 真是这样的，当这些堪布活佛或者是上师们带着哈扎跪在那里，就是就是出在地上，祈请就是一定要去，一定要倾倒。真的这样做的话，很难回责他们。
팀들이 나 지금 까모들이 다는 ngalalai chinamba ndana gudaje mar ngalalai chushe gosam goka tonti gaho lolonzu go samju go gudade nyama jirngazin gadi nyama jirngaz ke lam go yonin sho mo yo sombo mo yo tiduse go ta tere ndugze me toka me gadi malonga njogo katolab je ya sikaya tanala siksikay de tanadatin tacha ngolon sontina nge chechang ngomolong doctor kitaro me chiume chezi ko sam ngara sem kamut daya nga chushen na do go zidine tachaya solanjo nyima nga tsu gu nyima nga tsu ke lam ke yo dan dim khsan chaga chidding dim ze da kormo mizaji men thoji men do gu date daro chik se kai tine tachang ngomolong nga naksikka se 那么早生也是，早生就是说很早起床以后想早点下来讲法，但是一走出门口只是有几个在家人这待在那里，说到这里已经是3-4天的时间，就很远到这里来的。如果再待1天的话，吃的什么都没有了，就是说因为合作和王者的需要做收集，那么就是这样。如果就是这样让他们欢喜，就是说。 就是给他们做一些讲一些这些的话，那么他们会高兴，但是你们就不高兴了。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来呢？我因此之故，这样的话，真的自己的心很累，很累。是，유나 초토나 무나 초모토, 야타 ngolono gato sona mata merga, 자가 가면서 또 거기 담머리겠어. 那边居易的话，这边就无法做到居易；那边高兴的话，这边就无法做到高兴。总之，让大家都欢喜，真的很难做到。팀들이다. 상이 마소나요. 그냥 그라마 뜻긴 감부체가 머가. 다 뜻게 때문에 리와즈 그 니스스가 리와스 잡느리 뜻으로 마타서. 다야신 조카치다네 친나바탐시가 뜻기야 치tum 막스 세제라 치tum 쨌다 삼선데 영친나발 험마차가 셈라 마르가리 엄머릭 팀데리스 那么，比如说明天不去的话，那些看不活佛说一生当中该祈求过你1次，那么不去的话，他们就会不高兴的。那么就是说他们不高兴，让他们高兴去的话，哦，你们就说本来说的是不中断讲法，有中断讲法。哦耶，听得这个。 로터데 좀마체 메크단 단도르나 치나바게 네치트데 다지 마프신나 치나바 곰지 요심 토코모던 단데 데레 니마시게 잠무톤라 마토베 조바데 톤데 니시시가 곰단나 다다 뭐 머고네 뇽네다 다데 로다네리시 因此，这个很难满足大家的。但虽然是这样，就是如果我离开没有讲法的话，你们所修持的法是 绝对是有的，就不是说其他的今天所讲的这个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你们一生当中去修持这个法，那么自然都能让你们具意的。对，대대는 그때나 칠세요네. 니스가 곰지지 칠세요지. 담은 셴머건 셴요지. 칠세요네. 잠무톤라 마트비 조바세. 잠무톤라 마트비 조바세 두지데 칠세요네. 다 잠무톤 아니지 돈 다지 디 샤자침 뭐마침 burzupa침 부거는데 리스탄요네 다 잠무톤 아니지 돈 트빈타 제타 트란스 니체남발라 셈가 닐루테 데레 모트요 다 데르타브즈 데 트빈타 제랑 트란스 데 도르지감 축섬 몸살이 측침 제크 돈데 질라 칩실라 칠곤들이지나 대 상침 쪽들라 셈게 로종지다나 상침 셈라 로종지다나 디스탕 쇼는 좋습니다 잡아이고지 뜻세요 다트 곰그다나 데리다가 담은 몽원지가 머건리스 那么此你们就是不为生生的法义的安忍，那么一生当中就修持的话，让你们具意的。那么今天所选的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到底讲了什么呢？那么这两词所选的，就是也就是说，就是不为生生，就是不为生生这个空性之实相。那么是空性之实相，比如说是大圆满、大中观、大手印之实相。那么今天只做了直指的，那么也就是说12金刚大小或者稀有8句。那么此种法义在你们的相续人生
升起，升起的方便又讲解了什么？自然就要修这个慈悲心，修菩提心。那么对这个心的这个来去处去分析，那么这样一生当中的修持的话，那么自然你们能如是就是也能证悟，也能具意的。对。다 주테라 잠모 동안이라 맞적비 조바 생두지데 줌니스가 곰지 요 세데 뜻세다 주 곰루 곰탄다 친두이다데 셴마타나 차차치 잠모 동안이지 돈생두 침림 셴마타나 다 니치나 발라 셰요니 셰요니 타오는 다 몽고 라마람 부치기 던도선다 단더타그 돈달라 다 룸마탐칠라 쇼고 잠즈 딴다데 또 곰칸 주고 손 쇼잠즈 딴니 곰칸 주고 또 손tar 마스터 자가서 처마도는 잡저이다도 샤제 먹선데도 처마 샤제이나 데 롬마 탐치건 데 곰마 탑선티건 디 롬마 탐칠라 냠도 또 과서 질라치는 말이네 데 응원초 과트름 보체 롱스톡 ndana batamchila ate chuchudo sontikon chuchude chapa inezke neki shokshok zamze tandade ta para son chokdo sondade tundu son de kwatrum bochig nyoki longstola tundu kwachernandade ngong te kongtsai lama tamchik konambala chuchude nyonyo zo sondade te neki zamze tandade daga gomgundu kanjiktar 제차가 콩고 합시 집시다데 샤자리고 제차 라마가 고스티이제 라마 곰자제 사마도 라마가 코스 고너리선 든르 대과점 자타는리선 그때부터는 다지리네 더 샤탄던 dim자지인지 랑락 잡아도 고너케레스 那么这样就很多人就是会有这样一种疑惑，那么就是一生当中就是修持这个不为生生法义的安忍，那么一生当中都可以修持，那么这个修持的方式难道你讲解了吗？是讲解了的，讲解了就是说，比如这个修持的方式只是头部的稍稍部分提醒你们了，那么提醒以后就应该如是而去修持。喇嘛仁波切经常讲，那么就是让弟子就是说这个修持的方式稍稍提示以后，让他去修持，修持以后，那么这样分析修持以后，他的相续就会升起，这个验证都能升级。不然的话，就是没有任何隐藏的，全部铺路讲解给他的话，那么弟子的相续，弟子也不会做实修的，那么相续的验证也无法升级的。同样的话，这仁波切以前在引导这个就是纽西隆多仁波切只是就是少许讲解，或者修持当中的窍诀也是少许提醒以后，让他们去修持。最后华泽仁波切就呵斥这个就是隆多仁波切，就说你们并非是这样，往昔的祖师就是这样，讲法也是少许的提示，修持也是少许的提示以后让你们去修持，而你们现今就是把上师作为翻译的这个本，或者说把上师作为这个实修的本，而是这样去做，这样的话是不盈利的这样呵斥过，而这样就是说，那么今天也是同样，只是就是说，在这个修持方面提了一个头，也就是提了心了以后，那么修持你们应该如实去修持的。对。디 라브릭 팀다이는 말 다타 라마람 보치글 홈마틀릭다 어장글 홈마틀릭더니 진짜 잘말 어장글 홈마트비카스 홈마틀라 용어서 쪽바탄지 라마트고 샤자 이 자산 지라 샤자이데 샤자이 산티 샤데 홈마카 와타테리 세제메네 곰르긴 말 곰르긴 테리 세데데 곰르긴 말 다틴디 냠도 똑같지는 말이네 디 뇽뇽스가 하라 지금 chapa isagum go zamztanda da kirker chak kindu kapchik tambi tere nyamdor tokwate jella chenere tanda zmene menya son timida son lamarambo chiga tandu sonta we tevzen da zakon ne shongota chiga lamarambo chiga lomma truluktarti da chiga atom matonda chenambala tagon ris 喇嘛仁波切大恩者引导弟子的方式和其他上师引导弟子的方式是不一样的。那么其他上师就是会讲解，全部讲解以后，弟子也会说哦是这样的，也不做实修的。那么这样不做实修，认为是这样以后，最后他的相续的念证是不发生的。而喇嘛仁波切不是这样，只是说，比如说你分析以后，只是给你提个头，提个开始，那么以此而做分析。那么这样的话，他就会做实修的。那么以喇嘛仁波切是这样做引导弟子的方式，现今我也是如是，而只是让你们就是比如说去修这个法的话，提醒或者修这一个开个头以后，让你们自己去分析去实修，都是这样在引导的。对。对，让这个会那点人个告诉sem讲你路，咱们东安你这东谁开这等的，
다 따고너리 대학자고너리 지디가 지난바 라브리크선 샘지 동안이지 또나 잠모 동안이지 또나 샘가 내리고 침진 저거가 죄했던다 캐티미즈 곰신 침즈렌테 죄했던다 특히 곰신아 주빈타 jet다 트란즈 리지 대 주빈타 jet다 트란즈 리지 했던다 대티미즈 침진을 요바이는 메메바만 라니가 마라니면 말지 다쿠셈보 요바 말에 메바 말에 아니가 말에 아니면 말에 다 통이지 옛날에 땡등등 대대대가 지금 샘그 그렇게는 뇨아 통전 말 그거는 더리지다 라미 팀이지 옛날에 지다 로미오와 팀이지 옛날에 다대디가 뇨아 통전 말이네 다더 잠모 동안이지 돈 더라 저 샹치지 샘라 로종 디등个 심성는 도선 그 잡아지 지지로디가 다터 잡아 있거든요. 랑심 다르다 파라손데 뒤지로데 야카르 니 다르다 얼남 똑치지요. 덕근요. 다르다 남 똑치지요. 깨남데 다르다 남 똑치지요. 건선스 다음그 뒤로 잡아 이 난네 잡아 있지는 대사르게 히톤리스 那么对这个心之实相，这个是生生空性之实相。那么这样就是让你们修持以后，有些人就不会这样。你跟我讲解，讲解以后我再修持。好，讲解以后远离十变八习的习论，就是远离这种习论，就称之为是生生空性之实相，也就是既非有，也不是有，也不是无，也是两者是或者两者非这样一种远离。那么这样以后他就不会去分析了，就认为是这样，就这样的话，那么他的相续的验证能升起，无法升起。那么讲解是什么？基就是什么？以这个修心菩提心为基。那么此上以明心法去修，比如说心的来住去，当妄念升起之时，来从何处来？住这个妄念升起的时候，住在何处？那么这个妄念消失的时候，那么去了何处？这样去分析以后，那么自然你的相续的验证自然就能升起了。哦呀，得到有的人就能把个嘛的这个别人工地别人经验都接叫个嘛子呀。 mara ti jemberta rang semtala tamba的 fusion 的定的大家的感情的是因此这个希望大众如实去做，也就是说今天修持以后，今天在你们的相续能升起验证是无法做到时常以正知正念色受而反观自心去分析观察去调整自心。哦呀对 Sunum de tamchida zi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ava truba tribin sole doa dolvara